而且，因为从这个历史的材料里面，我们知道当时中国有很多这样子的，就是跟日本人作战的这种地下的工作人员是女性的啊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好的机会，我可以既忠于这个当时实际的状况，然后又可以满足我创作上的一些想象吧。所以就拍了这个电影，所以在整个拍摄的过程当中也是非常的忘我跟投入吧，把所有自己的，我希望是把所有自己以前的东西全部忘掉，把自己完全的放到这样的一个人物里面去，整个的过程让我觉得是一次非常刻骨铭心的拍摄。好朋友张娜拉一起过来宣传我们的电视剧，那这是我第一次。안녕하세요. 저는 황셔민입니다. 반갑습니다. 还没有完，还有一句，많은 사랑 부탁드립니다.